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皮特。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一种非常有趣的兜虫哦，它叫做束角兜。束角兜呢，它其实是一个家族，它主要分布在南美洲的几个区块。一般我们所熟知的兜虫哦，它的胸角大部分都是这样往前的伸出去，像是长鳍大兜虫啊，或是南洋大兜虫。那束角兜它最有趣的就是它的胸角会直直的往上冲上去，像是一根天线一样哦，因此这个家族才会取名叫做束角兜哦。束角兜里面呢，又有非常多的种类，有的天线高高的往上冲，像是一个天线宝宝一样。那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呢，是一种它先往上，然后末端呢会膨大，变成一个像是雨伞的形状哦。雨伞的形状就像是一只兜虫头上顶了一个雨伞哦。它叫做大雨伞束角兜哦。那今天呢，来跟大家分享大雨伞束角兜它的开挖，然后呢，也跟大家分享一个今年我使用的一个饲育方法。整体来说非常的顺利，而且养出来呢都是顶着一个大雨伞的束角兜哦，都是大型的个体，非常独特的一种兜虫哦。就在这个瓶子里面，应该已经顺利羽化了，马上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我们来开挖。底部这边呢就是勇士的位置。今天要开挖的这些呢，是边边已经确认到羽化成虫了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它倒出来看看。好，看到成虫了，哦，完美羽化，第一只的大雨伞束角兜登场哦。外形呢非常的有特色，从侧边看呢，就像是顶着一把高高的雨伞。颜色呢也是相当的特别，是这种橘黄色的鞘翅，然后尤其在胸背板这个部分，还会透出一点点青苹果绿的颜色哦。在甲虫里面呢，绝对是相当特别的颜色表现。先把它装在旁边。下一只呢，同样勇士也在底部，那我们就直接来开挖。这只也顺利羽化成虫。这个是幼虫它化蛹前所脱下来的那层皮。看一下这个膨大的部分，菱形的这个角啊，就像是雨伞的边缘，有没有？所以呢，叫它大雨伞束角兜哦。今天开挖的这批呢，因为已经确认它都变成成虫，所以我们就直接这样把它倒出来。那如果不确定里面是蛹或是成虫的时候呢，就用铲子慢慢的往下挖，会更加的保险、安全一点。好，这只也顺利羽化。而且这把雨伞哦，好像顶得更高哦，更有型，高高的往上这样凸起。新羽化的成虫，它的钩子真的非常的锐利哦。慢慢的来把它取下来。OK， 再看一下，一样请它放到旁边。在上一代饲育大雨伞的时候，就遇到几个问题。他们在后期呢，很喜欢钻到图表来啃咬这个盖子，甚至呢还要把盖子咬穿，然后跑到地上。有时候呢，如果它在表层化蛹，还有可能去挤压到勇士，最后呢，它头上这个雨伞呢就会整只歪掉。那今年呢，我全部用宽口菌瓶的空罐来饲养，饲育过程呢可以说非常的顺利哦，没有遇到幼虫去咬盖子还有乱钻的问题，而且勇士呢也都做得非常漂亮，都在底部。
目前所有羽化的个体都没有雨伞去挤压到歪掉的状况，我觉得呢是非常适合用来饲养大雨伞的一个容器哦。如果大家想要用更大的容器，可能也可以选择高度足够，然后再大一点的容器。今年呢，我是用南洋苜蓿来饲养，下一轮可以调整一下更换的频率哦，来挑战饲养出更大型的个体哦。不过今年的成绩呢，我觉得已经非常棒，全部都是大型的表现，而且养起来呢非常的轻松顺利哦。跟大家分享我今年的饲育方法。有一只漂亮的大雨伞公虫，好，我们继续开挖，一样确认到底部已经成虫以后，就直接把它倒出来。这是一只母虫，大雨伞束角兜的母虫，超级赞哦！今年的大雨伞目前已经养出了将近20只的公虫，都还没有出母虫，这是第一只。我们来比较一下公母虫，束角兜公母之间差异其实非常大。公虫呢就有非常独特的胸角，还有头角，这样往前冲的这根头角。而母虫呢，它就没有突出的角。果然2个人只需要1把雨伞，刚刚好。另外呢，颜色的差距也非常的大。公虫呢是橘黄色，而母虫呢就是整只这样黑噜噜的样子。好，我们继续开挖，一样，勇士呢都坐在底部，很棒。这是一只公虫，公的呢都非常的顺利哦，雨伞都非常的漂亮，这样高高的顶起来。如果幼虫时期吃的不够营养，或是幼虫比较不健康，它头上的这个雨伞啊就会非常的小，然后只会有一点点的凸起这样。这批是挖的第2批成虫了，然后终于有母虫羽化，公母的比例现在严重失衡哦，是一个蛮烦恼的问题。而且目前看起来，可能母虫会比公的还要更晚一点羽化。会不会剩下的幼虫有更高比例的母虫，就等后续羽化再来跟大家分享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今天开挖的成虫，总共有6公。然后公虫的部分呢，全部都是大型的表现哦。这个雨伞呢，都这样高高的打开。3母哦，这是目前唯一的3只母虫。另外跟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变化哦，这一只是上一批目前呢已经成熟开始进食的公虫，然后呢跟今天开挖的来比较一下，就可以发现到，当它成熟以后啊，它原本在胸背板这个淡淡的绿色会更加的不明显，只有在直伏的时候呢才会透出这种青苹果绿的颜色哦。最后请他们来上手合照一下哦。跟大家分享今天开挖的大雨伞束角兜，是非常独特而且相当的精致可爱的兜虫。那这个束角兜呢？哇，看一下，不要打架哦。嘿，这个束角兜呢，就是今天跟大家分享非常独特哦。看一下头上这个大大的雨伞，雨伞下面还有长毛。真的超级独特的一种兜虫哦，它叫做大雨伞束角兜。那也跟大家分享我今年饲养这个大雨伞的方法，整体饲育起来非常的顺利哦，非常的顺利。未来如果有想饲养这个大雨伞束角兜的朋友，希望对你有帮助哦。那我们今天的影片就分享到这边，我们就下一集再见喽，拜拜。